冬天到了，下起了大雪，满地白白的。小猫打开门，一看就叫了起来：“下糖了，下糖了！”小狗听见了，马上打开门说：“不对，是下雨人了。”他们争了起来，都说自己是对的。这时，小兔走过来说：“你们别争了，是糖还是盐？大家尝一尝就知道了。”小猫和小狗尝了一点水，说：“它不甜，也不咸，吃在嘴里凉凉的。”小兔告诉他们：“这不是糖，也不是盐，它叫